天下大雨了，赶紧库房处里面躲一躲，赶紧回去洗个热水澡。这种天气就适合窝在室内看电视。唉，下雨天衣服都淋湿了，还好有洗衣机带烘干功能，下雨天也不怕。趁着洗衣服的时间，可以来卫生间洗个热水澡。这里是吸塑一体设计，防水防潮，独立的花洒直接连接200瓦清水箱，一家人也能支持用4、5天。上方有换气扇、吊柜、合适旋转马桶，这里还有带照明、储物功能的化妆镜。洗完澡可以来前方的客卧区暖和一会儿。这台车暖气、空调全都有，对卡座设计，此车可以荷载6人，并且配备了汽车座椅，乘坐起来更加舒适。腿部空间也很宽敞哦。晚上睡觉这里还可以拼床，到了晚上静静听着雨声，一定很幸福吧。对侧还有一张更加柔软舒适的沙发床，其实将它收开，这里还能再坐3到4个人。中间的靠背下降就是一组小茶几哦。这样看过道空间是不是也超宽敞？前方还有32寸的液晶电视，下雨天在室内也不会无聊。这里下降还有一张超大的额头床，长度2.2米，宽度1.57米，承重500斤，可以睡3个人哦。当了晚上肚子饿了，室内也有厨房，可以做简餐。上方微波炉，下方为2组大冰箱，这里还有洗菜池，还配有丰富的储物空间哦。下雨天室外厨房肯定是用不了了，一定要记得将它收回。小桌板、户外取水取电口以及燃气灶全部给您配备好了，平时还可以在室外做饭。上方有遮阳棚以及户外照明设备，像这种阴雨的天气，其实在户外露营喝茶也十分不错，并且标配的水电足够一家人使用4到5天，还是高配现车一台。想要优惠还想提现车的，记得关注我，拜拜。